台南市上夜会伫29届李干事交接，26号暗时伫台南精英酒店盛大展开，来自社会各行各业精英纷纷前来祝贺，嘛有市府各大局处的首长到场参加。另外，嘛有宗教界、教育界、法律界、医疗界以及台南市教育外勤记者协会理事长罗启俊。台南市电子媒体协会理事长姚文华等人，拢来担任第29届台南市上夜会顾问，场面是热烈盛大。干杯！再一次的恭贺我们的宋俊明理事长以及29届所有的理监事们荣誉上任。会当接下台南市上夜会理事长一届的人，拢非常无简单。除了爱事业成功、人品操守受人尊重以外，嘛有联合得到上夜会大多数成员的认可，才有法度接任。新任理事长宋俊明表示，伊目前的首要任务，就是要来提振台南市的经济。虽然疫情呢无情，但是我们人间有爱，希望说能够带领我们整个商业会，把我们台南市的经济呢不会受这个疫情的影响，能够呢。那个另一番的作为，来帮助这些疫情受伤害的这些企业，那也期望我们这个团队呢，在未来这3年里面呢，能为我们台南市呢的发展、经济发展呢，协助我们台南市政府一起形成一个铁三角，来帮助所有的商业界的所有的企业能够度过这个疫情的难关。市长黄武特嘛特别前来祝贺，同时也来担任着市商会首席顾问。29届面临着继往开来的时候，那现在的疫情我们台南市做得很好，那现在的确诊数也是6都最低，连续加零数也是6都最低，但是呢，这是防疫的部分。在未来能够让台南更加起飞、更加振兴、更加发展，我想宋俊明理事长以及各位理监事任重道远，市政府也将全力的配合宋理事长以及各位理监事，能够为台南拼经济。政府甲民间目标一致，做伙拼经济，要来帮助受疫情影响的台南商家，赶紧恢复过去的盈景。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。